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大慈大悲卢军宏台长师父。这位是我们香港的同修，他10年前中风，便开始坐轮椅，说话不清晰，请师父放心。他是刚刚接触，他说他自己会念经，会念小房子，而且他22号一参加我们的法会，他就开始吃全素了。烦请师父慈悲帮他看看，他是58年属狗的。中风好几年了。对。他是左面。他说你是左边，是不是啊？嗨。嗨，他说是。他年轻的时候有钓过鱼。好了。年轻人，他说是。他的家里条件还不错的，而且他过去还做过生意。是。他现在几岁啊？他是58年，55。55岁。你叫他从现在开始念2000张小房子。好的。好好念。好的。会越来越好的。好的。而且还要叫他泡脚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现在他的整个的腰椎肌肉全部损伤，所以他的腰不能动，明白了吗？对。对。对。感恩。还有一个要叫他注意的，他的肾脏很不好，肾脏、腰啊，那个腰啊，腰不好啊。还有还有，他说是啊。他过去脾气太急啊，脾气坏得不得了啊，你告诉他要改脾气啊。他说要。什么药啊？药。对对对的，药改。他说好了，叫他放10000条鱼，慢慢放，好吧？好。台长还看得出他有很多存款。他藏起来的，他不好意思讲。他当然不好意思讲了。他放在银行保险柜。我什么都知道。明白了吗？叫他拿点钱出来跟我好好的去放生。好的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他还有一个要忏悔的，他除了他自己老婆之外，他有一个女的过去跟他很好，他有点欠人家的，这个要叫他好好忏悔。听不听得懂啊？听得懂，他说听得懂。你再叫我讲下去，我什么都讲得出来。我告诉你，这个现在知道了吗？找女朋友来呀，话都不能讲了。然后我爱你，好好的念经啦，听不听得懂啊？要念解结咒49遍。心经念17遍，大悲咒念7遍，其他的时间叫他看着经文心里念。小房子，你们香港共修组能帮帮他们就帮帮他。好的。他因为以后会帮助你们共修组的。好的。感恩师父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感恩观世音菩萨。大家看到了吧？师父，大家看见了吧？看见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其实我今天发点用点气场的话，他可以叫他站起来的。我告诉你，算了，我很累，你们不要折腾台长了，好吧？老先生好好念经了啊，没问题啊。
冇问题啊。